好，主观众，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就在瑞邦的鼻头港服务区这边哦。现场呢是已经开始下起这个间歇性阵雨了，虽然这雨势没有特别的大，不过透过我们镜头可以看到，现场风势相当的大，而且呢已经开始掀起长浪了。这个浪高呢大约是超过3公尺左右。那我们现场也观察到，其实有蛮多的游客经过这边呢，是忍不住停下脚步来观浪。不过也提醒大家要特别注意，要小心。而在这附近的海产店业者也坦承，今天呢确实是因为天气的关系，有出现客人退订的状况。我们来听一下稍早访问。生意差很多，对，有的客人定位了，有的很多都取消，因为怕来海边台风的话，客人少，真的少很多。像这种天气啊，是不是客人会比较小心一点？对。我们都建议客人哦，来用餐完就不要到在外面逗留了，对。对，然后我们都以平常心。好，我们可以听到，其实有室内用餐区的海产店业者呢，他们其实蛮不担心的。他们表示说，只要交通呢有通的话，他们还是会继续营业。不过我们可以看到，户外用餐区这边有差不多4摊的海产摊业者呢，今天下午3、4点的时候呢，就已经拉下铁门了，休息关门做生意。有业者坦诚说，因为今天早上其实天气还可以，不过呢，他们知道下午3、4点风雨要来的时候呢，就已经打算关门做生意了，就是以免这个风雨影响到他们的摊位。这是目前最新情形，先把时间镜头交给彭丽主播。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